们检查所有配件是否齐全，然后开始安装。轮子安装，安上轮子，用扳手把轮子拧紧。插入脚套，再用小的尖头螺丝固定脚套。立柱安装，将立柱置于工字架上。装饰盖套在立柱上。调节旋钮安装，将调节旋钮套入梯子架上，敲上稳定的内塞。连接立柱与梯子架，用黑色长螺丝，注意穿过立柱上槽口，螺丝固定。将 Q 型夹旋松插到梯子架两边。安装桌面，调整 Q 型夹位置。使用最短平头螺丝连接桌面与 Q 型夹。适当拧紧 Q 型夹旋柄。安装挡条，用平头螺丝固定挡条。拧紧调节旋钮，固定高度即可。细节部分适当调整，检查各部分螺丝是否全部拧紧。我们这款床边笔记本电脑桌可以根据您的需要任意进行变换，不管是在沙发上还是在床上，无论是坐着还是躺着，您都可以享受上网时光，还可以办公学习，非常方便。和一沐语的床边笔记本电脑桌，人体工程学设计，专利外观，3维调节，给您最舒适的体验。懒是一种态度。